比如有些人对河南印象不好，这个道理放在全国各地都是一样的。偏见在相互之间传播，也是最不应该存在的东西。Hello， 林间公3个周明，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藏族姑娘卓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时间真的过得很快，转眼就过1年了，就想起了去年的一些美好的回忆吧。最难忘的就是去年这个时候我去广州的那段时光，当时呢第一次看到大海，坐在船上看当地人们捕鱼。我本来是不吃海鲜的，但是中国人热情好客，然后当时就尝一尝了。其实在前年底我第一次出西藏，到了成都、重庆，去年到广东和深圳，见识到了全国最发达的2个城市，遍地高楼和行人、汽车。对于藏族姑娘卓玛来说，第一印象就是眼花缭乱，最重要的就是一个乱。对于当时的我来说，面对一个全新的环境，显得有些手足无措。在西藏依然有大部分人没有去过外地，尤其是生活在农村里的人。像我这种从小在农村长大，我们从幼儿园到大学都是在西藏就读的。以前很多藏族朋友大选首选志愿一般都是西藏的高校，第一个原因是距离家里近，毕竟一个人到千里迢迢的地方读书，无论是家人还是自己都是有些担心的，因为对北京、上海、广州那样的大城市我们都缺乏基础的了解，面对一个陌生的环境容易产生手足无措的感觉。西藏1954年才通第一条公路，1965年才飞第一个飞机，2006年才有第一条铁路。西藏有些长辈们因为缺乏了解，认为内地充满危险。由于中国人吃苦耐劳的精神，很多都会远离家乡到全国各地打拼，所以西藏也有很多来自四川、重庆、河南、山东等地的朋友。过去的交通不方便，互联网也没有现在这么发达，获取信息的渠道就是电视、报纸或者是口口相传。如果一些负面人物和一些负面信息来自别的地方，我们都会产生不好的印象。比如有些人对河南印象不好，这个道理放在全国各地都是一样的。其实河南有接近1亿人，优秀的人才肯定是更多的，而天价切糕也只是少数。偏见在相互之间传播，也是最不应该存在的东西。所以西藏一些人不愿意去内地，第一个原因太远，第二个原因就是偏见。如果西藏的小孩想去经济发达的省份去学习，应该怎么办呢？从小学毕业开始，西藏就有内地班，可以通过考试到内地西藏班读书。比如西藏林芝的同学可以考广东等地，而我的家乡日喀则可以考上海和江苏，拉萨的话则可以考北京。内地西藏班分布于全国各地，每一位西藏的学生都可以考，就和考大学一样，每年都有固定的名额。到内地西藏班读书，教学资源肯定是更好的。现在也有越来越多的同学愿意到经济发达的省份去读。整体来说，到内地去学习或者旅行，对于人生一定有很大的帮助。待在西藏当然是充满美好的，是内地无法比较的，但是学习一定是内地更好。当藏族年轻人在经济发达的东部和南部学习后，才能把家乡变得更好，变得更优秀。我们了解一个事情，不能光听别人说，一定要自己去寻找答案。偏见来源于不了解，庆幸现在的偏见越来越少。如果外地的朋友想要了解西藏，一定要亲自来体验、来接触。本地的朋友想了解外地，一定要出去看看，去感受。虽然也会遇到坏事，但是更多的肯定是好事。无论我们来自哪里，都是祖国这个大集体的一份子。团结一致，相互认可，才是人生的真谛。一个环境真的能改变一个人，这个也叫先富带动后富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如果大家觉得我说的还不错，欢迎长按
点个赞，点个关注，不迷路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我站立的地方是中国，中国最美的地方是西藏。身在中国，我们每个人都是幸福的个体。中国牛，给中国点赞。摘不到河山，墓地同样美观，好地方一生都看不完。山，大型周末带爸去转一转。北京、西安、洛阳、开封、万阳、南京、杭州，都有都孤独的风采。Hello， 连接公康三周明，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藏族姑娘卓玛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全村人都在丰收，卓玛给大家看看我的家，这是我的家乡西藏。这个呢，就是我的家，虽然不是金碧辉煌的，但是住着我们幸福的一家。站在我们家的房顶上面，可以看到大美家乡的全景，都是金碧辉煌的。我的家乡是中国西南部的西藏，珠穆朗玛峰脚下的日喀则。这里是日喀则的江孜县，中国著名的历史文化名城之一。江孜县位于年楚河上游，是日喀则的母亲河，孕育着广大的日喀则人民。我从小就在这里长大，故乡是我生长的根，故乡是我记忆的家园。美丽的西藏日喀则，每时每刻欢迎大家的到来。对于自己的家乡一直是比较自豪的，自豪于它灿烂的民族文化，自豪于它是西藏的粮仓，也是自豪于我们江孜县为了防止国土流失，在1904年英勇抗击英国抵寇，是保家卫国的英雄城市。清末时期，贪婪的英国人对西藏觊觎已久，当时的驻藏大臣没有反击，反而想的是妥协。1903年，英国打着谈判的旗号入侵了西藏的冈巴宗，随后侵占了亚东。江孜距离印边直线距离只有146公里。英国的目标是拉萨，在江孜保卫战进行了3个多月，江孜居民以热血围城，双方大战6次，让英国推进极为缓慢。而我们用的武器只是土枪、大刀等。然而藏人抵抗意志坚决如铁，在扎昌伏击战中，藏兵设伏于扎昌谷一两侧，激战6个小时，打死打伤英军150余人。扎昌被突破后，藏军依托江孜宗山城堡及周边的大小寺庙庄园，形成网状防线体系。虽然我们的力量悬殊，拼到最后剩下的人都跳下悬崖，野生殉国，无疑投降。正是因为藏军民们的拼死抵抗，才为祖国保住了美丽的雪域高原。现在的生活早已不再动荡，西藏整体都迎来了极大的变化，城市里越来越现代化，农村里每个人都有庄稼，大草原也有成群的牛羊。对于卓玛一家人来说，家里的田有几亩，产量足够一家人，多余的还可以卖出去。虽然不是大富大贵，但是生活没有压力，工作、教育都有了保障，每个人都是公平的。我站立的地方是中国，中国最美的地方是西藏。过去的中国也是从动荡中走出来，从而涅槃重生。当中国的南部和东部崛起，当然也没有落下西部。通过经济强省对西藏的帮助，当地藏族人民生活也变得越来越好。祖国要的是每个地方均衡发展，很多人觉得西藏由于高海拔、条件艰苦、发展落后。卓玛作为当地的藏族人，可以告诉大家，西藏也进入了现代化征程，无论是西藏农村还是城市的变化，都是翻天覆地的。西藏是中国的女儿，藏族人为中国感到自豪。中国的特点是地大物博，各种景色应接不暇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的特色。人这一生很短，在有限的时间里走遍祖国大好河山是一件很幸福的事情。有些人喜欢往国外跑，我觉得中国美丽的地方这么多，为什么要出国旅游呢？比如西藏就是中国最值得来的地方。西藏有全世界最多的冰川，这里是许多河流的发源地，全国最不缺水的地方。这里有几千年的历史，传承下来灿烂的民族文化。全国各地都有大好河山，西藏也有独特的魅力。正是因为它的高海拔，才能看到类别于其他地方的美景。中国的好地方有很多，除了西藏和新疆，到处都是河山大好，所以根本不用出国，国外能看到的，在西藏这些地方也能看得到。
作为西藏的女儿，卓玛邀请大家到西藏来看看。我站立的地方是祖国边疆，藏族人都会守护好这片土地。身在中国，我们每个人都是幸福的个体。中国牛，给中国点赞。好了，那么今天这期视频呢就到这里结束了。点个关注不迷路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